主理人第一次舞台竞演，6位主理人将搭档街舞大师舞者完成作品，由本季参赛的21支厂牌的221位专业舞者担任评审，现场投票，根据票数产生第一次竞演排名。6位主理人也会通过一系列的选择，加入到你们所喜欢的舞团中去。主理人跟你们选定的厂牌是同生死共竞争。我希望在接下来我们一起 Be Yourself Back， 一起热血。我不会把我的目标放得太远，我只希望每一次能够全力以赴就可以。希望这次能跟第一次有更多不一样风格的舞台。This time I really want to challenge myself。欢迎来到由徐静欢独家冠名播出的第2季《了不起舞社》第1赛段的现场。那么接下来为大家宣布上半场的比赛规则。主理人第一次舞台竞演，6位主理人将搭档街舞大师舞者完成作品，由本季参赛的21支厂牌的221位专业舞者担任评审，现场投票，根据票数产生第一次竞演排名。6位主理人也会通过一系列的选择，加入到你们所喜欢的舞团中去。主理人跟你们选定的厂牌是同生死共竞争。我希望在接下来我们一起 Be Yourself Back， 一起热血。我不会把我的目标放得太远，我只希望每一次能够全力以赴就可以。希望这次能跟第一次有更多不一样风格的舞台。This time I really want to challenge myself。这次我想给大家看全新的我。我会认真，会努力，因为我很喜欢跳舞，所以希望你们刚喜欢的话，加油给我们！现在各位主理人的第1轮竞演的成绩已经在旁边我们徐静欢竞演的一个成绩榜上。第1轮舞社的竞演最终的成绩排名第1的是214票的。大家好啊，我是 Jessica 郑秀妍。接到我们节目的主理人邀请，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 Great 听说我的朋友们一起来，所以maybe it'll be fun. I always wanted to try working. When I heard I was going to be working with AC, I was happy because he 非常厉害。Circle and the circle, yes. As much as the show name is the Great Dance Crew, this is a great challenge for me too. A lot of workout. It's a lot of this and a lot of commitment, but I feel great about it. Confidence level is always very high. 我希望第一 they have a little bit of more push. They can be taken to the next level and they can be probably more recognized internationally. I just feel like they just need that one little push. Hello， 大家好，我是程潇，我又回来了。因为这次跟厂牌合作，所以尝试的是一些自己没有尝试过的风格，然后希望这次能跟第一次有更多不一样风格的舞台。I think she's really 非常可爱，非常厉害。但感觉第2季就确实是会有竞争上面的压力，谁会是最大劲敌？赞多肯定是第1名啊！期待谁的表演吗？Jessica。我觉得每个厂牌都很有实力，但是我觉得就是要看我们如果跟厂牌合作的话，是给他们加分呢还是减分呢？我觉得这个很重要。我想用我最好的一面，然后加入你们之后，能够把我们的作品变得更好。经过大半年的休整，了不起舞社再度开张营业。今年这一季呢，来参加我们的节目的全部是全中国最专业、最顶级的年轻舞者，他们来自全中国21个厂牌，都是各自厂牌里面新生代的最强编舞师。所以第2季呢，赛制跟第1季是完全不一样的。接下来，让我们请出参与本季舞社的21支厂牌登场。在这个舞台上，我们见到了很多很强的舞者，巅峰对决，都是全国数1数2的团队大厂牌，就人家说的那种神仙打架。第2次来舞社有一种，这不是我想象中舞社的感觉，就是这里感觉每个人一拳都能抡死我。我劝你们现在赶紧买票回家，我打得你吃不了兜着走。我们的目的是冲着冠军来的。今年我们的主理人，他们要跟这21厂牌当中的顶级舞团相互绑定，彼此之间进行竞争和对抗。
在干嘛？做好。I got you up in my dreams, but I'm all stuck in the reality. That you never really felt the same. It's more like you were using me. I get chills. I got love up in my rocket and I don't know what to do with it. And I'm heartless now in the way you chat. Well, you wanna look at me. There's no way it takes to move on again. And keep it moving. Hello， 大家好，我是我是 Never Ending 的帕草，当然呢，也是我们队的队长。我是我们的妈妈的呢，当然了，也是他们的 soul， 也就是灵魂。唉，我也不想，但是没有办法，实力在这呢。实力和颜值怎么说呢？并存。大家好，我是 Never Ending Crew 的副队志七，是团队里的体重担当，最高学历，最大脾气，赛场的爱在地。大家好，我是 Never Ending Crew 的太彤彤，我是队里的脾气担当，脾气最好的那一刻。大家好，我是 Never Ending 的雅楠，我是队内的姐姐担当，姐姐无法超越。Hello， 大家好，我是 Never Ending Crew 的杨友丽担当网剧，有我在，魅力有爱。Hello， 大家好，我是 Never Ending Crew 的开心果出生搞笑女担当，Nico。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 Never Ending Crew 的丽丽，我在队内是佛系担当，吃吃睡睡，天天很累。一节完毕，咱就说颜值这一块就是嘎嘎的整活。我的老家就住在這個台，我是這個屯離土生土長嘅人。开始了吗？开始了吗？开始了吗？感觉怎么样？非常好，怎么好？我们又相聚在这里，为了 NSK。然后呢？在这里抬大旗。然后呢？好。这首怎么样？啊，这能播吗？这个今天是排练的第4天。先往点个胖，我们排练的第4天，月月胖了第4斤。能唠就唠。你说他自己家能谈什么吧？好，真的。还演是吧？
有点音乐博主那味儿啊。不是他，你看这个视角。我根本不是爱豆。